去到比月亮和太阳还远的地方哦。那我们可以去未来吗？可以，马上就去，好就是。我的家里有一个圆酷，三头六臂的小木屋，它比冬天还要严肃，原来比的让我笑哭。谢谢你光顾我的小怪物，你是我写过最美的情书，春天的蘑菇，秋日的圆露，一年一年长出幸福。老爸老爸，我们去哪里呀？快是亮的春天，天气好吗？宝贝宝贝，我遗憾留加倍，快问问银河护卫队。被老妈如果大老板想和你吵架，哎呦，我就用飞机为你开漫画。这是第一次当你的老爸，我们的心情都有点复杂，偶尔搞糟了你想想办法，我们是那么晚的一家。老爸老爸，我们去哪里呀？